大家好，最近天气是越来越热，如果你也实在吃饭没胃口的话，今天分享的这个蘑菇做法你一定要试一下。先把蘑菇掰成一个个的小耳朵放到盘中，加入一勺食盐，再加入能没过蘑菇的凉水，用手搅拌一下让盐化开，放到一边浸泡5分钟。再来准备一些辅料，几瓣大蒜拍扁以后切成蒜末，2颗洗净的小葱切成葱花，洗净的几个青红椒切成小段，切好以后把它们盛到一个碗中，加入一勺熟芝麻，根据自己口味加入适量的辣椒面备用。爱吃香菜的话，准备几颗洗净的香菜切成小段，切好以后单独盛到一个碗中，浸泡蘑菇的时间到了以后再用流动的清水冲洗两遍。锅中的水烧开，先加入一勺白糖，搅一搅让白糖充分化开，然后把洗好的蘑菇下过来焯水，大约需要2到3分钟的时间，把蘑菇煮到完全端生就可以。焯水的时候加一些白糖，可以中和菌类食物本身的一些异味，然后捞出来放到提前准备的凉开水里，先把它们完全泡凉，然后挤一下水分放到一个大盆中，过凉水以后的蘑菇吃起来口感会更劲道。戴上一次性手套，下手把每一朵蘑菇撕成条，手撕的蘑菇断面不整齐，调拌的时候会更好入味。起锅加入一大勺食用油，油热以后下入一小把花椒粒和几个姜片，用小火把它们的香味炸出来，炸好以后用一个小罩里把花椒和姜捞出来不要，热油倒在盛蒜末的碗中激发出香味，加入适量的调味，一点白糖提鲜，2勺生抽，1勺香醋，再来点小磨香油增香，搅拌均匀，这样一份香喷喷的料汁就做好了。再把料汁倒在盛蘑菇的盆中，放上刚才切好的香菜，下手反复的抓拌一会儿，让食材充分吸收料汁的香味，然后装盘就可以上桌享用啦。这样做的凉拌手撕蘑菇做法非常简单，蘑菇的口感很有弹性，而且非常入味，入口香辣又开胃。热天做这么一盘小菜，上桌比大鱼大肉还要受欢迎。喜欢的话，快把视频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我是大飞，感谢您的观看。